观察者视角是一种重要的能力，它让我们能够超越瞬间的情绪反应，理解自己的内心世界。记录不仅是回忆的工具，更是自我反省的途径。当你养成这样的习惯，你会发现自己的情感反应与环境之间的关联。情感识别是情绪智商的重要组成部分。透过每日观察，我们不仅学会了如何命名情绪，还能理解情绪背后的触发因素。在回顾记录时，我们能够把趋势与模式很好的视觉化出来，这不仅有助于改善负面情绪，还能提高我们对自己的理解。身体感受是情绪的晴雨表，当我们能够把它们连接起来时，就能更有效地管理自己的情绪。以非评判的方式去看待自己，可以释放我们的压力，使我们的情绪表达变得更加真实和自如。生活中的每一次触动都是学习的机会，与自己相处的过程常常是在不经意间发现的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学会与自己和平相处，我们才能在面对挑战时保持内心的平静。觉知练习的目标是提升我们的生活质量，每日观察记录表正是你通往更高幸福感的一扇门。透过这个简单的习惯，我们能够更加深入地认识自己，找到内心的平静。